从婴儿生下归家去，经十年冬暖您的金，用心祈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考山是得西来白杨山，香儿点点化成金，每日之心常思念，三灾八难苦来侵，要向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贤人不说话，劳生一马点回山，天花老降下真天种，说缘心此念有神通，南北两极心中都下是，鬼言古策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三观大地慈悲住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念方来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超生锦鲤三十六元将，